咱们继续来 QA 问答第2期。第2期咱们来到另外一个平台啊 ，CV 在这里说制作中空加电路板这种玩具奥特曼用什么软件比较好？我个人建模能力是非常差的，我这里推荐呢到学习网站搜索 ZB 教程，另外还可以学习 SW 教程。ZB 更适合制作手办类的模型，特别是奥特曼这种，而 SW 则适合工业建模。所以想要建模的朋友可以看一下这2款软件。中空加电路板这些啊，就是我的未知领域了，我无法解答。大江看世界说喷壶的喷嘴多大合适？气源要多大压力？这里应该说的是喷笔的喷嘴多大合适，气源应该是气泵需要多大压力。我用的喷笔一般是使用的 0.3 的口径，这个我使用的是优速达的 S130， 这支价格是在150元左右。气泵使用的是 AF186， 也是热门的气泵啊，使用的气压是 1.5 兆帕。第3个问题 4S 说上色都会用到什么工具？这里有3个回复啊。暴躁小辉回复水性漆、喷枪、气泵、光油。其实上色这个问题啊是一个非常大类的问题，我今天就来好好讲解一下。关于 3D 打印模型上色，我个人理解是3个阶段。首先第1个阶段使用的是丙烯马克笔，这种马克笔对模型上色啊是极其方便的，而且丙烯马克笔啊价格便宜，颜色种类非常的丰富。我买了一套啊，到现在还有一些没拆封的。关于丙烯马克笔的上色教程啊，可以看这期视频，它可以将 FDM 打印的模型啊轻松的补色上色成这种效果。第2个阶段使用水性漆上色，就是这种小瓶瓶。我主要使用的有3个品牌，最小的这个是酋长大陆，中间这个是新颖，另外这一个是 AV。相对来说 AV 漆要贵一点，一瓶10多块钱，新颖漆一瓶6、7块，是最具性价比的。而酋长大陆的颜色种类是特别多的，这么一小瓶大概4块5块。水性漆上色还需要使用各种笔，新手朋友使用水性漆上色啊，可以买这种便宜的笔啊，10几元就能买好几十个了，平均一个啊才几毛钱，用坏了也不会心疼。然后用水性漆上色啊，还需要用到湿盘，湿盘是可以保存颜料持久不干燥的，对于上色来说啊是必备品。我这个颜料是1个月之前涂装在上面的，可以看到现在其实还没有干透。这些模型啊都是使用水性漆上色的，可以看到水性漆上色啊可以达到很精致的效果。水性漆、丙烯马克笔我也出了一些视频呢，大家可以翻一下。这2个上色的方式啊都是无毒无害的，大家不用担心健康问题。那么第3个阶段呢就需要考虑一下了。第3个阶段就是喷漆了，也被称为喷坑。想要使用喷涂，首先准备 3M 防毒面罩，这个防毒面罩大概需要100多元，然后需要独立和通风的环境，我是放在阳台，喷漆的时候啊会将这个门关闭，然后需要购买喷涂箱，我使用的这个是懒懒的水粘喷涂箱，大概价格在300、400元。启动之后会有明显的噪音，这里就会有水出来，我们在这里进行喷漆，会将喷漆的有害气体啊排到户外。可能有环保主义的网络警察会说这玩意会不会损害邻居家的身体健康啊？其实喷漆的大多数颗粒啊都被水给吸附了，被排放到户外的有害气体和家里的油烟机的污染差不多，基本上遇到风啊就自然溶解。有了喷箱和独立房间之后，就需要考虑喷笔了。喷笔我一共入了4支啊，最开始推荐大家入手的是 S130优速达这一款，刚刚也有介绍100多元，然后可以买几款这种廉价的喷笔，这种喷笔是40、50元，主要喷一些基础操作、补土之类的。气泵刚刚也有介绍 AF186， 也是最热门的一款，大概400、500元。最后就是烘干箱，这个也可以自己 DIY 造一个。咱们喷漆完成的模型，如果自然风干是需要8个小时甚至12个小时，那么使用烘干箱之后可以大大的缩短时间，烘干箱只需要1个小时左右啊，就能将模型烘干，进行下一步操作。喷涂使用的漆有水性漆和油性漆，油性漆附着力更好，但是更毒啊，用它一定要戴好防毒面罩。水性漆无毒，但是也建议戴好防毒面罩，因为在喷涂的时候啊，也会有颗粒产生。如果您特别担心喷涂产生的危害，那么就喷水性漆就好了，虽然喷得慢一点，但是更安全也更环保。喷涂所使用的漆有预调漆或者这种漆瓶，需要咱们进行稀释。关于如何喷涂、如何稀释这一块，后面有机会再出视频详细讲解。总之，想要更好的体验喷涂带来的乐趣啊，最少需要花费1500元呢，而且还需要有合适的环境。如果不是专业代工靠喷涂来为生的朋友啊，在家里用喷涂使用率是非常低的，1个月能用1、2次啊就算不错了。而且使用喷涂完成的模型也需要手涂来进行补色，像这个模型底色就使用喷涂，然后手涂对它进行干扫。所以想要学习上色的朋友，先学会手涂，再去了解喷涂，手涂永不过时。模型上色完成之后，可以对模型表面喷上一层保护漆，右边这个喷的是光油保护漆，表面带光泽，这样把玩了也不会掉漆了。左边喷的这个是消光保护漆，会消除各种反光，质感会更好一点的。关于全套的上色流程呢，我也在慢慢的筹备之中，后续会使用数码宝贝或者蝙蝠侠来做一期详细的上色讲解。而且还有一个环节没有说，就是上色之前的打磨工具。打磨工具啊也有几十种可以选择，后面的视频一一讲解。剩下的这些问题我们后续再做视频进行分享，欢迎点赞。